我去，哇！现在的客户都这么狂了吗 ？CPU 摘了，芯片摘了，单发一个主板就过来了，想的太周到了啊！直接料板的给我带上了。CPU 坏，可能主板其他地方有故障，修前电话联系。小米的，然后那个里边没有 CPU， 机器里面的主板也没 CPU 啊？啊，对，那两台机器那个料板也没有 CPU 啊，对，那两个 CPU 都被我拆掉了。那拆了你换吧，怎么拆了也不换？然后我经常看你的视频，然后觉得你这个手艺挺高的。好，我知道了，那就是我看着修呗。我以为你有别的什么要说的呢。螺丝一个没装啊，省事儿了啊。哎，里面螺丝也没装，网卡也没装，电池啊 ，CPU 下面垫着东西的。这个板子啊，换 CPU 它这个板子薄，容易变形，确实有的焊不好，很正常啊。我们来试一下吧。它这个焊盘刮掉漆掉的比较多呀，不是灌黑胶的啊，它是周围打一点白胶，所以正常情况下这个焊盘啊是不应该出现这种情况的。这个掉漆还掉的很厉害，可能是做的次数多了，就做一遍不行，做两遍，两遍不行3遍啊，就来回焊，焊的次数多了，你来回刮这个焊盘呢，就容易出现这种情况啊。这个哥们儿估计主要是修手机。这个刷有2个目的啊，第一个我确实看着特别不舒服，另一个得看看它这个有没有碰掉键啊。这个拆 CPU 的时候，有时候拉不稳的话，容易把旁边的这个小芯片、小电阻碰歪、碰掉啊，这是常见的现象。你看，我就说刚这个刷这个的时候啊，有一个电阻是歪的，一刷掉了。看这个地方真有个电阻，你看这板子上就有一个啊，一会儿看一下是多大的，还要补一个。焊盘问题不太大，我们稍微处理一下应该就可以。就这儿有那么几片啊，我们稍微做一下绝缘。它这个是个蓝色的板子，我们用这个是接地，其实不处理有些地方啊不处理也是可以，但我是心理作用。起火啊，焊盘这边我基本上已经给它处理好了。供电反馈开启自举升压都正常，但是连5伏的 LDO 都没有。只有 0.13 换芯片，刚好他给我的不是有个料本吗？这也是真的是料本啊！拆个5伏芯片都是个短路的，不能相信他这个板子了。哎呀，得去找芯片，至少不短路啊！来充电，先把供电修正常了，我们再干 CPU 啊。待机 0.13，待机没变化啊。来看看供电正常不正常？可以，5伏，好了。供电正常了，我们可以换油了。走啊，开讲，我们看一下电流 0.04。哦，哎，它不是掉电阻了吗？我忘补了。看看有没有奇迹。哎呀，0.45，这是什么情况呢？0.45。它这个机器自动上电啊，不用按开关也会上电。哎，0.02、0.028，怎么自己又上去了？我就测了一下嘛，短了。这电流从哪儿来的？啥发烫啊？桥烫，供电都在，应该不是短了呀。0.027、0.018，我去，晶体直接炸了！我的个天哪，这供电也没短，怎么晶体会自己炸了？现在是短了，刚这个供电都有啊！我老天爷，这还能玩吗？像这种晶体炸的啊，我见到过不少，但是亲自在我手上炸的还是头一回。这哥们儿给我挖坑了，应该是。你看他这个旁边这个供电啊，这个电感这儿都是被动过的。我观察了一下，它这供电这儿也有问题啊。这供电部分它也动过，这个电容是歪的吧？这儿还缺个电阻。冷静。把 CPU 烧炸的原因呢，我终于找到了。说实话，找到原因之后，恨不得给自己一巴掌。这是什么原因呢？它这有一个桥的供电呢，应该是1.8伏。这个芯片它被换过，这猛的一看啥也看不出来。刚开始我还只看到它这儿有点焊接痕迹啊，这儿少个电阻，这个电容有点歪。但是我没有看出来啊，它这个芯片呐没焊上，引脚是空的，这是最要命的啊！你看啊，这个芯片我们在显微镜下啊就能看见，这引脚全部是悬空的。
我自认为我已经很小心了，在这个装 CPU 之前呢，我就把这些供电该查的都查了，但我还是没有看到，这就所谓是智者千虑必有一疏，何况我还不是智者。但这个机器赔的真的有点冤啊！它这个芯片应该是怎么呢？我也不知道它本身是不是坏了。你看它这个发的料本啊，它这个芯片被拆了，它应该是从这个地方挪过来的，挪过来之后又没焊好。哎呀，这个同行你真把我给坑死了！推出去斩首！机器我们还得接着修，芯片这边它这个芯片我也不敢用了啊，我们先找一个把它换好，换好之后呢再去换 CPU， 我觉得问题应该找着，我觉得问题应该可以解决了啊，但其实问题挺多的，本身五伏这边有问题我已经修出来了，但是它这个供电呢，我当时确实大意了啊。好，这回我们再装一个 U。Round 2。充电啊，又炸了！我上面放个东西，它应该炸不着我。啊！炸的是没炸，还是不上电呀？哎，这机器跟修料本一样，到处都是问题啊！我已经找到了，又掉了2个电阻，这儿掉了一个啊，这个应该是碰掉的，焊盘都还在。3.3伏正常，5伏正常，这个内存供电没出来，这儿有个1.8伏 CPU 供电，1.2伏，其他的供电都没有啊。这个1.2伏好像不对吧？这个供电也应该是1.8伏呀，怎么变成了1.2伏呢？3个反馈电阻，一个1K， 一个200K， 一个100K， 它把这个顺序全都搞乱了。应该是吹这个芯片啊，它之前就是这个芯片没焊好，烧的我 CPU， 它应该吹这个芯片的时候电阻吹飞了吧？应该是，哎呀，真是个坑货。瞬间变成了1.8伏，哎，变成了1.8伏，电流还是0.43，还是不开机啊！我天哪，这个机器到底有多少问题啊？修了这么多问题，到现在我还没把它修开机，唉。EC 也是坏的，哎呀，这个机器啊，它这个点位跟图纸还对不上，我们想查信号，哎呀，花很长时间啊。好了，1安多，哎呀，这机器修的我到现在我都不抱希望了。换完 EC， 电流1.3安，应该是可以亮机了。你看这个机器，我们到底修了多少问题啊？首先拿到主板是5伏不正常，我们修了5伏，然后发现它 CPU 没装，我们这个焊盘呢有一些掉漆，我们补 CPU 的这个焊盘掉漆，然后我们测了供电没有什么事儿了之后呢，我们开始装了一个 CPU， 结果装了 CPU 之后啊，这个 CPU 直接炸了，我一牵到 CPU 就听了一个响，发现这个1.8伏的供电呢，芯片没有焊好，这个是我的失误啊。我们把芯片焊好之后，补好之后呢，重新换了一个 CPU， 然后发现它 CPU 周围啊还有掉电阻啊，这其实反面还掉了一个，总共应该是掉了4个，在这个位置还掉了一个，我补了一个。然后补好之后啊，发现还是不上电，我们测这个1.8伏只有1.2伏，又发现它的反馈电阻呢顺序搞错了，电阻值不对，然后我们修的1.8伏还是不触发，然后又去测电路，发现 EC 也是坏的，结果换了 EC， 这个机器终于开机了。这个信阳的哥们儿，你千万别给我打电话，不然的话我嘴里肯定没好话。机器到目前为止，我只看到了上电电流，还没有看到机器是不是真的亮了啊？哎呀，亮机之前我们还得刷个 BIOS， 因为我们换了 CPU， 干脆一次搞定啊！这个电流我感觉应该是会亮啊，1安多。来，我们装机试一下啊，希望这一次是我们最后修的一个问题啊，彻底能把这个机器修好。这个机器感觉真的就是跟修料本一样啊！我们完成第一次开机啊，希望它真的能一次点亮。我的耐心已经被磨没了。哎，终于亮了。它没发硬盘啊，网卡什么都没发，这个我还没办法测试，找一个测试盘再测试。但这个机器应该是没有问题了啊。装一个我们的测试硬盘进系统看一下，因为这机器修的地方太多了啊，担心这个还有别的问题或者不稳定。Are you okay? i5-11320H 的处理器，16G 内存，机器终于修好了。但我算了一笔账啊，真的赔了个底儿朝天呐。
真后悔走上了维修这条不归路啊！